我想说辣条打折真的是说应该会很多人买，不管是这个还是就是这个一大片，这应该会很多喜欢的。然后我又看到良品铺子这个，我天，这一大圈真的太适合我了，有没有？我想说这个饼干应该是真的很好吃的一个，就是这个经典款我吃过，所以我强烈推荐给大家，如果有没尝过的。吃完之后榴莲的竟然打折了啊，这个一定要买，等一下等我回来。我在苦咖啡和它之间折磨，最后我还是选了一个打折的，就是我怎么形容自己呢，就有点悲伤，就有点悲伤。不得不说，就是某些东西上，我真的是就没有夸张在讲，这个钱都花对。我就发现一下 ，Google 有一个这个游戏，我觉得特别有智力。就是我举个例子，比如说它现在有这个东西，你要分到分成七份，每个份都有橄榄啊，你怎么分才可以呢？就经过反复的测量，你就发现它一定要特别贴近中间的那个橄榄，这样你贴出来份儿呢，才能就是保证说你每一块橄榄都能就是说有东西，比如说像这样。满分，就是虽然在写作业，但是我想给大家推荐一个这个糖，这是昨天买的珍珠的，就看看它的味道好不好吃哈。嗯，啊，我刚才好像已经把水果和今天的水果和那个就是 cheese cake 都吃完了，所以今天的糖分真的是爆满。我真的不得不说，这个很好吃，就是糖糖那个甜甜的味道，就是焦糖的味道，完之后里面的珍珠也是软软的，但它特别容易化，就拿出来不到一会儿就感觉已经化了，对，就需要快点吃。我突然想说，这个是不是很有喜感，有没有像皇冠那种感觉？叮叮叮叮叮叮，初姐看起来还是挺好的，对。每次最想哭的一点就是学校每次都跟我说这道课没 editable， 完结果想找 editable 就没法 edit， 哎，想写字没法写，你看。想写字没发现，我真的是想哭。我真的发现我自己很难减下肥，我这刚买就喝一半就已经一半了。唉，就是我特意为了喝这个第二天这个米就买了炸鸡和薯条。对，我觉得我离减肥的路越来越远。完，它这个米酒它就是自己有气儿，就大家可以听到这个弱弱的小气。我不得不说，米酒还是很的很好吃。